大家好，我是 Blackmagic Design 的 Andrew， 欢迎来到这一次的 NAB 2019年的展会。在今天的视频里，我想要给大家简单介绍 DaVinci Resolve 16的 Fairlight 页面的新功能。让我们来看看。那在 Fairlight 页面里面呢，其中一个新功能就是 Elastic Wave。Elastic Wave 能够让你放长或缩小你的音频波形。比如说呢，我这里有一个音频片段，那要怎么开启 Elastic Wave？ 就是在这个片段上面右点，然后选择 Elastic Wave。选择 Elastic Wave 之后呢，你能够看到我在上面这里有一个线，一个黑线。然后我只要按我的 Control 或 Command 的键，然后在这个黑线上一点，我就能够在这个 Elastic Wave 里面增加关键帧。那如果我要把这个波形放快的话呢，我只需要往右和往左拉，那现在我的音频波形就已经被放快了。这个功能很适合ADR。第二个 Fairlight 里面的新功能呢，就是有关我们的声量电表，我能够开启我的 Loudness History， 也就是我的声量的历史。所以如果我回放的时候，我能够看到Fairlight 会自动帮我画一个表，告诉我在什么时候我的声量已经超标了，或者在什么时候我的声量太低了。那 Fairlight 的第三个功能呢，就是在达芬奇16里面的 Fairlight 现在已经支持 3D 的环绕声。这些 3D 的环绕声格式包括 Dolby Atmos、Aura 3D 还有 SIMD 2098的 3D 环绕声。让我们来看看。所以如果要开启 3D 环绕声的话呢，我们能够到我们的Project Settings，或者是项目设置，然后在左边这里呢有一个 Fairlight 的标题，然后大家也能看到这里有一个 Dolby Atmos、Aura 3D 或者是 SIMD ST 2098的 3D 环绕声格式。今天我要开启的是 Dolby Atmos， 所以我在这里一点击，然后储存。所以大家能看到呢，现在在我们的 Fairlight Bus Format 里面，我能够把我的这个Bus Format 从 Stereo 换到 Dolby 的格式，包括 7.1.2 或者是 7.1.4。当然如果开启 Aura 3D 或者是 SIMD 2098的话，也有他们各自的格式。如果要询问更多详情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官方网站 www.blackmagicdesign.com 询问详情。谢谢。